我们现在看到的是戴森最新推出的空气清净气的倍增器，现在看到的是它的剖面图。它利用 H13 HEPA 滤网，环状的滤网，那将空气可以过滤 99.95 PM0.1 的有害微粒。那当然我们所说的 PM0.5 一定没有问题。它使用的是无刷的数位马达，可将风力推的跟一般的气流倍增器的速度是一样的，那风速吹起来是很柔和。这个空气清净气流倍增器，它可以自动旋转方向，然后将清新的空气推向房间各个地方。那在四平大的房间内，可以在25分钟内完成一次的换气。